虽然是2个人，但却是很厉害的2个人。那废物也能找来这么厉害的帮手吗？秦王，你不是想找我吗？ 文君，文君，我回来了。云哥，云哥，吃饭了。哎，好香啊！此次天启之行可还顺利？顺利，放心吧。 哦，对了，你这次去见到东君了吗？说来我也有10多年未曾见过他了。我是朝廷钦犯，现在情势敏感，怕连累他，就不见他了。等他事了，我给他写信，要他过来。嗯，好。来尝尝这个，真好吃。 多吃点。天山派王仁孙特来拜见忘忧老人，请求一见。天山派王仁孙特来拜见忘忧老人，请求一见。天山派王仁孙特来拜见忘忧老人，请求一见。天山派王仁孙特来拜会忘忧老人。 请求一见。这位天山派的王兄弟，你来找忘忧老人何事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呢修炼到了瓶颈，一时不能突破。听说忘忧老人修6法密通，境界高深，所以我想请他来替我指点迷津。就你方才吼那2嗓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来挑事的。哦，误会，我绝对没有不敬之意啊。 不是，不会是因为这个，所以忘忧老人他不愿意出来见我吧？忘忧老人没有不理你，他因是去外地与其他隐士郊游了，如今可能不在山上。那怎么办？没事，他去的也不远，通常过几日就回来了。王兄如不嫌弃。 进来吃杯酒，歇歇脚。哎，不嫌弃，不嫌弃，还望兄台你别嫌弃我才好呢。不知兄台怎么称呼啊？叶鼎之，天山派王仁孙，请，请。太和18年，北离国泰安帝病重，夺嫡之战愈烈。 无数朝廷重臣因党争被敌对势力杀手暗杀，一时间天启城血光笼罩，人人自危，史称6王夺权。为了抵御这群不明杀手的入侵，琅琊王萧若风、灼心剑传人李新月、无极棍姬若风、唐门唐连月
雪月城司空长风创立天启内卫司。在他们的合力下，天启城在历经短暂恐怖后重归安宁。这4人从此被称为天启4守护。然混乱稍平，泰安帝却突然病危。6位皇子以亲王为首结盟发起兵变，一路杀至平清殿，逼泰安帝传位。萧若风率天启4守护及虎贲军将平定叛乱，生擒亲王。这边，看这个这儿。禀琅琊王，如何？叛军余孽皆已捉拿收押，留待大理寺审理。参与叛乱的皇子有些业已伏诛，而活下来的都已经看管起来了。你还有什么想说的？成王败寇，本该如此，我没什么可说的。带下去。是。夜神，保护王爷！来吧，殿下，来世再见。后怎么了？圣旨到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传位，3皇子萧若锦。为何主子不自己做皇帝呢？因为他从来都不想做皇帝，想做皇帝的也从来都不是他。王爷，技能冲天，何不为楼？你知道，我们都会帮你。萧英啊，你知道吗？我年幼的时候，我的母妃不受宠，我们母子3人过得不太好。我记得有一年冬天，下了很大的雪，
现在想想，都觉得真冷啊。我那时候年纪小，身体又不好，挨不过那么冷的冬天了，眼看着就要不行了。我母妃的陪嫁丫鬟用命请来了太医。太医来了，看我这样，就知道我家不受宠，就不想治了。那时候我记得，我哥哥就那样跪在雪里，给那个太医磕头，求他救我。后来雪停了，我得救了，我的哥哥却变了。如果说他以前是一位温柔谦和的皇子，那么自那以后，他就变成了一位手握利剑的君王。出身皇家非我所愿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也想像我的师兄弟一样，一人一剑，肆意江湖。但是我的兄长不一样，他自幼学习的便是如何成为一位君王。他有魄力，亦不会如我这般感情用事。以后，他会是一位好君王的。新的一年来了，不知会和旧年有何区别？太和18年申冬，泰安帝崩殂，传位三皇子萧若锦。次年春，新帝改元明德，册封原侧妃懿文君为宣妃。兄长册封宣妃，可是为了掩人耳目。你说，如果世人知道孤的爱妃不在宫中，孤会不会成为天下人的笑柄呢？看来兄长这些年一直未放弃私下寻找的。宣妃离开这宫中太久了。哎，文君，文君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
是不是这个小家伙又欺负你了？忽然想吃东西。是你想吃，还是他想吃？小家伙，以后就算肚子饿了，不能提你娘亲的肚子，听到没？夫君，哎，夫君，这是我新给你绣的荷包，好看吗？娘子的绣工越发的好了，比你小时候送我那个要精美上不少呢。文君，你怎么起来了？云哥，怎么了吗？没事，有只黄鼠狼过去了。叶定心，叶文心，叶定心，叶文心。你先休息一下，我去给你们做碗面。尊使，尊使，您在看什么？非礼，现在是北离的哪一年了？明德5年。姑苏城外草庐里那个孩子，如今也有2岁了吧？
非礼，你怎么看？回尊师，若不是您按着，我早就去那姑苏城外了。飞展，你又如何？谋定而后动。你们两个虽为兄弟，性格却不一样。一个做事从不考虑后果，一个则是想明白了才动手，总是错过时机。尊师可是有了什么谋划？是时候了，去找月清吧。二小姐，女人的嫉妒是很可怕的。骑单马喽！就还是这慢点儿。叶兄弟，小安师，看王叔叔给你带什么了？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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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来。看这是什么？喜欢吗？送给你了。谢谢王叔叔。王兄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么开心？小炸。哎呦，差点把正事给忘了。今天我路过茶寺，你猜我听到什么了？你的好兄弟百里东君，他现在可厉害了。啊，不过这可不是重点啊，重点是他现在正在世外之地雪月城。我知道你一直想去找他，但又碍于你的身份，害怕给他带来麻烦。但是现在呢，他无牵无挂，你可以放心大胆的去找他了。可是，雪月城在哪儿？雪月，不如问问老朽啊。老朽与李先生旧时交好，他曾在雪月城落过脚，老朽便知道了雪月城之所在。那太好了，我这就去给东君写信。既然大家都在，今夜就在这里用膳吧。我去给大家做晚饭。不用了，昆仑饮会就要召开了，老朽受邀与会，马上就要启程了。我也是。这次出来的时间有些久了，师门有意，命我即刻回返。至于饭嘛，就不吃了。小安师，叔叔要走了，你要乖乖的听话，听到没？等叔叔有空了再回来看你，好不好？说话算话。说话算话，来公。来公，来公，说话算话。谁呀？吾有东君，为兄在姑苏寒水寺下结庐而居，妾与文君育有一子。余年少结苒，如今重拥佳人，安稳幸福，暂消仇恨。今闻东君于雪月城，特邀你前来一聚。兄叶云。怎么了？是云哥。二小姐，叶鼎之下山去了，忘忧也不在山上。我已经对易文君下了散魂香，现在的他应该会想起很多不愿记起也不愿面对的事情。吴相使这香送得恰到好处。安师。
我不是你娘亲。不，你是。师兄。他是萧雨。不，他不是。他是萧雨。他不是。娘亲。此时正是良机。破关，你曾同羽生魔4家奴救出过易文君，有你去，再好不过。等我消息。二小姐觉得我这弟弟能搞定吗？毕竟，您和吴相使的这场棋局，一步接着一步，一环扣着一环，只要走错其中一步，一切可就无法挽回了。不相信破关，难道相信你吗？破关虽然不善言语，但只要他一出手，就不曾失败过。唉，人呐，果然是长得老实一些，话少一些，更容易让人相信呢。云哥，回来了。易姑娘，是在下。谁？我们只见过一次，但还未来得及知会名字。什么时候？那日姑娘从天启城离开，出城前我曾与姑娘见过一面，只是时间很短，大概只有半日。难道你也是羽生魔师父的家奴之一？不是，我是洛夫都统让我跟出来帮你们的。我叫李飞展。还好你长得很好辨认，不然只见过一面，我还真不一定记得你。进来说吧。你来是有什么事？原来易姑娘已经有了一个新的孩子。你这话是何意？实不相瞒，这次便是洛夫都统让我给姑娘带话了。他说，萧雨与小皇子病重。娘亲，恐怕是撑不了那么久了。什么？难怪我会忽然梦见他。副都统让我问姑娘，要不要回去一次，再看孩子最后一眼。他会安排好一切，让姑娘悄悄地入城，再悄悄地离开。我知此事不能让叶公子知道，所以才在他离家之后寻来。去与否，皆凭姑娘决定。洛夫都统也是不想姑娘因此错过，后悔一生啊！若是怕叶公子担心，且留书一封给他便是。姑娘可是还有什么顾虑？安氏一个人在这儿，我有些担心。叶鼎之何时回来？看这天色，应该是快要回来了。
一定要赶在他回来之前离开吗？他若是知道姑娘前去做什么，会轻易让姑娘前往吗？罢了，我已知道姑娘的决定，那便如此吧。等等，让我再想想。易姑娘，不是属下不愿意等，只是那小定下的病，恐怕等不了姑娘这么久了。若是真的不好，飞展还需尽快回去，帮助副都统料理一下小定下的后事啊。安氏，娘亲要出趟远门，不过很快就会回来了。到时候还会给你带一个哥哥回来。远处有动静了，怕是他回来了。放心吧，这么一会儿，小安是不会出事的。走吧。撤！原来是卓墨公子。久仰，你久仰什么久仰？你是金口阎罗，我是琢磨多言。你不爱说话，而我一张嘴就能把人给说死，咱俩就不是一路人，就甭跟我客套，还久仰。反正你们人再多也打不过我一个，不如我们就大道朝天，各走一边，折柳相送，就此别过。这位就是你说的北篱八公子之一？对，琢磨多言。确实是个话痨。二位。我听得到。有幸。哎，你又来了不是？你嘴上说着有心，但你心里就不是这么想的。你到底能不能真诚一点？我知道你心里想的一定是我今天怎么这么倒霉，一出门就遇上了雷门第一少年英才，北篱八公子之中最难对付的琢磨公子，也就是我。你怕不是今天出门忘了查皇帝，去年上坟忘了告乃翁吧？这个世界上啊，世事难料，而你遇上了我，就是你的不幸。闭嘴！雷门精神指果然厉害。精神指，一指三唱。刚才这一唱叫不离，第二唱叫不归。二公子，有个人也来了。雷，他可真会给自己找事啊！我才刚跟苏沐雨说过，不希望他们来呢。二公子，我们当真还有机会？有没有机会，就看有多少必死之心了。我还有第三场，唱精神。
哎，我有个问题。什么？你们江湖人都是这样一边打架一边给自己解说的吗？雷梦莎，你确实很厉害，只不过你一个人，抵得过我们联手吗？谁说是他一个？情友之间，当以情因治好。先生以为如何？是仙子。我以为只是一个贵客，没想到是来自天外天的贵客。先生认得我？你的眼睛和你的母亲很像。原来是家母故人，那还请先生助我们北阙一臂之力。我知道姑娘此行的目的，可我已不问世事，你还是请回吧。仙子姐姐在看我。徒儿，该醒醒了。我感觉我要醉倒在这王眼眸中了。傻孩子，真给为师丢人。仙子姐姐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不如你先回答我吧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东君。东君。东君柯佩深烂山，青玉过时拂柳端。不信蓬莱千万里，春风还未过人间。真是个极好的名字啊！东君柯佩深烂山，青玉过时拂柳端。仙子姐姐，你要走了吗？你还没告诉我你的名字，以后我要怎么去找你啊？不如我来找你吧。等哪日你名扬天下，世上谁都知道你在何处之时，我便来找你。果真是个少年啊！确定不是在嘲笑我吗？不，
我是在夸赞你。他这是在阴阳怪气的说我，他脑子有病。讲真的，你为什么会觉得抢了这次亲就能够名扬天下呢？因为这不是门普通的亲啊，正如燕姑娘昨日所说，这门亲事乃西南道的登基大典。既然我已经得罪了燕家，靠着酿酒混入婚宴扬名的办法已然是行不通了，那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堂堂正正的抢了他这门婚事，到时候宾客满座，看我如神兵一般从天而降，无一不为我英勇的身姿所折服。掌柜的，哦，原来你小子是为了女人啊？那又怎么样？不是你就没想过吗？如果你为的这个女人知道你去抢了别人的亲，她不生气？怕什么？有你们北离八公子作证，你们不是都去吗？我这可是为了生死义气。去吧。不去吗？应该去吧。看看花，今天刚采的花。我们家新出了几个菜，尝尝。小姐，是我。静，小姐，什么消息？燕家那边同意我们的要求，为表合作诚意，会将那样东西送到我们指定的地点。有了那样东西，一旦我们将燕家扶上尊位，西南道便尽在我们掌控。我是清歌公子洛轩。清歌公子洛轩，你这家伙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只许你能来，我来不得。清歌公子，八公子中的雅公子，据说每次出现在人前，不是有雅乐相伴，就是有花瓣落雨。我一直认为那是夸张的说辞，没想到今日一看，这世上还竟然真的有这么做作的人啊！哼！愣着干嘛？走！想追，先过我这一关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呀？你要带我们去哪儿啊？西若寺，就在前边。叫什么？白东君。司空长风。怎么，现在探子取名字都这般讲究了吗？说吧，有什么消息没有？什么消息啊？你们不是老七派来柴桑城里的探子吗？当然是你们这段期间得到的消息啊。柳月和小黑另有任务，你先潜入柴桑城，等到了那里，自有我安排之人与你相见。那个雷大哥，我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所以说，你还真就是脑子犯浑，想要闯出点名堂来。
于是你从家里偷了一张地契，千里迢迢的跑到这儿来开酒肆卖酒的。哎，准确的说，我是酿酒师。而你，该不会就刚好真是无父无母，江湖浪人一个，恰好来到了柴桑城，而他能给你免费的酒喝，你就打打杂、吹吹水，白吃白喝的住下来了。你这样说，倒也没错，不过措辞能不能稍微委婉一点啊？苍天呐，我是不是脑子抽了？我还以为你们二位是老七派过来的知音，结果你们不过是个过路的。所以我为什么要浪费我的时间，浪费我好不容易伪装来的身份跑去救你们？我要疯！那个雷大哥，先别疯，也别难过。如果需要帮忙的话，我们二位可以帮。就你那三脚猫的功夫，你怎么帮？有人。怎么这么慢啊？是不是太久没打架，骨头都生锈了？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怎么跟师兄说话的，老六？那你说说，你怎么来了？不光是我来了。昌河，你怎么来了？路过了，所以来看。昌河。你这个人最大的毛病就是没意思。我见你干嘛呀？我过来看戏的。看戏？没错。我有预感，这次这柴桑城里一定会有场好戏发生，说不定我还有机会见识到那群传说中的天之骄子们。闪开！不闪。来者何人？你可知我乃西南道燕家之人，得罪我们，可有想过下场？巧了，我们找的就是燕家的人。告诉他们，留下东西，饶他们不死。听到了吗？我家公子说了，西南道燕家算着屁呀！留下马车里的东西，饶你们不死。前半句，我可没说。我知道公子你肯定想这么说。好大的口气！你家公子倒是何人？我家公子可是……废话那么多干什么？上去揍他们！公子，你让我说完，听到没有？我家公子说不和你们废话，让我揍你们！欺人太甚！接住啊！
子点灯美人陪，杀人放火金腰带。你是8大公子中的柳月，传说你容貌绝代，也因此特别讨厌别人看你的脸，故而出行必在轿中，能不露面就不露面。今日一见，果然如此。公子，怎么办？被人看出来。早说了，做人不要这么讲究，这事也太明显了。我也不想让别人认出我的身份，但别人一下就知道了。看来我是真的很有名。也是，没错，我们就是被公子榜评为容颜绝代的柳月公子。是我，不是我们。那老子就来会会你8大公子。不堪一击，不堪一击呀！还不出来帮忙吗？很美的一把剑，是吗？那可配得上绝代的柳月公子。人非剑气，如何混为一谈？敢问剑主何名？白发仙。有趣的名字。我这把剑以美扬名，若是这把美剑可以杀死大名鼎鼎的柳月公子，是不是也很有趣啊？你有信心杀我？有些难度，不过我想试一试。很多人都想试一试，但我依然坐在这里。是吗？公子，又来了许多人。感觉到了，轻敌了。在杀你之前，我有一个不情之请。说。我想看看你的脸。谢强，所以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顾剑门怎么了？他不是马上就要成新郎官了吗？为什么你们一个个死去活来的？整个西南道一共有2大世家：柴桑城金钱坊的顾家和开阳城沐浴行的燕家。半个月前，顾大公子顾洛离于柴桑城300里开外的巴别城暴毙而亡。自此，整个顾家能够当家做主的只有2个人：顾洛离的最小的叔父顾五爷，另一个则是顾洛离的亲弟弟，也就是我们的老三顾剑门。但司空长风都跟我说过了。他皇家爷为哪里变出的这些东西？别问，问了就是
坐坐。顾洛离生死不到3日，顾五爷便仗着他叔父的身份，给他定了一门亲事。而这个亲家就是燕家千金，燕琉璃，就是今日在马车里的那位。他的兄长便是燕家的当家人，也就是与你在酒馆里喝酒的那位燕别天。原来这门亲事是这么来的，也就是说，顾家大公子不是突然暴毙，而是燕家和顾五爷联手策划害死了他，然后想通过这门亲事彻底的控制失去当家人的顾家。可是这样一来，顾家不就成了燕家的囊中之物？这样做对顾五爷有什么好处啊？没想到啊！你这么个少年郎，竟然对这世间污秽的人心了解的挺深呐。对，顾五爷虽然在顾家空有个叔父的名头，但他没有权，所以他心里早就不甘了。此事一成，若他成为家主，失去一个西南道第一的位置，又何妨呢？难怪这座城这么奇怪，也就是说，顾府附近，不，整个顾府都已经被燕家控制了。是几乎都被燕家给控制了，直到这位小白兄弟出现在了龙首街。所以啊，对燕家而言，你很蹊跷。不蹊跷，一时兴起，一时兴起。我还有个事儿。你说。那边有个女鬼。人被救走了？是，属下无能。不怪你无能，北离八公子一次来了2，你们自然不是对手。你是从我这儿学了什么多嘴的臭毛病？明知道他是谁，你还调侃他啊？谁呀？燕小姐，金戈公子、卓墨公子，初次见面，幸会。啊，也不算是初次，护送你一路上，咱们见过很多次。你就是白日里在马车里的那个姑娘？你就是酒肆的小老板？还没死呢。我大人有大量，不跟你计较啊。老七与我说，他要邀请一位关键人物，我也是没想到。请坐。不知燕姑娘是何意啊？为何白天还放任手下大杀一场，晚上却亲自跑过来和我们密会？好问题。因为我爱他。你爱谁？我的天哪，多新鲜呐！你竟然真的爱顾剑门，所以你们燕家把顾洛离给杀了，就是为了让你顺理成章的嫁给顾剑门。是你疯了，还是整个燕家都疯了？我看是你疯了。你能不能闭嘴？你爱的，应该是前几日暴毙的顾家大公子顾洛离吧？看来是我猜对了。是的，我爱的是顾洛离，但没人知道，我兄长要借我的婚姻，从而控制整个顾家。他杀了我爱的人，还想拿我当棋子来设局。所以，你是故意入的局，为的是破局。是的。婚礼那日，我是绝对不会嫁给顾剑门的。我要嫁的，只会是顾洛离。恕我直言啊，他已经死了。死了又如何呢？
我还是爱他呀。燕小姐，你需要我们怎么帮助你呢？抢亲。抢亲？不久之后，你们的兄弟会去劫一样很重要的东西，你们就带着那个东西来抢亲，然后做好杀人的准备。对了，你们要记住，下棋的从来就不是我的兄长，而是我。恕我直言，有点变态。一个心里全是怨恨的女人能有多正常？对了，我的直觉告诉我，我兄长身后还有其他势力，一股更强大的势力。什么？你要去抢亲？李大哥昨日不是去寻找合适的人选了吗？世间人人都识得北篱八公子，你们不宜亲自出面。至于其他的人选，能帮忙且愿意帮忙的人又屈指可数。更何况，也不好让无辜之人平白的卷入这场纷争。既如此，那不如让我试试。掌柜的，为什么？我确实之前是想过找你们帮忙的，我甚至连说服你们的理由都已经想好了。但是就像你说的，我确实还没有下定决心把一些无辜之人卷入其中。可无论我想与不想，我都已经卷入了呀。我想听的是你真正的想法。名扬天下。什么？我想名扬天下。古先生，有客至，可愿相迎？迎。世人以白为美，唯他通体着黑；世人尚美宠美，唯他爱丑怨丑。你是莫尘公子，莫小黑。哎，我问你，你说这次抢亲危险不危险？当然危险。要我说，你就不该去抢这个亲。那自然就是了，总要有一些准备，给自己留个后手。哎，我看燕姑娘也有几分姿色，真没法和你那仙子姐姐相比。我可不是什么随便的人，知道什么是一往情深吗？哎，你有喜欢的人吗？我，哼，我可不喜欢情情爱爱。啊什么？你没事吧？哎，你干嘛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你跑什么呀？你不正常。我只是说我不喜欢那些矫情的爱来爱去，就像我师傅一样，一点也不自在。你师傅？对啊，我师傅，就是将这个银月枪传给我的人。好吧，其实他也不算是我师傅。我遇见他的时候，他已经快不行了，浑身长满烂疮，躺在一个废弃的道观口等死。那可是追虚枪林9，却落到这般境地，
后来我救了他，他教了我5日枪法。然后呢？然后5天之后他就死了。临死前，他让我把他的骨灰带回他的家乡。他跟我说，他曾经在那儿有一个很深爱的女人。那个女子呢，每日清晨都会在湖边梳头。他当时只是个穷小子，而那个女子却是镇上最美丽的女子。于是，他下了狠心，拿起枪便去闯荡江湖。只是这一入江湖，便是整整的30年。30年？那女子早该嫁人了吧？在他离开后的第3年，那女子便嫁人了。他甚至都不会记得，曾经有那样一位少年，每日早早起来练枪，只为了看他一眼梳头的样子。你师父也是个了不起的人啊。了不起吗？或许吧。你看啊，这就是江湖。所谓的情啊、爱啊，根本就没有。人生苦短，何必给自己找累受呢？司空长风啊，你说你是个江湖浪客，一杆长枪，一壶烈酒，浪迹江湖。请问你浪迹的是哪个江湖啊？江河湖海的那个江湖？那只能叫浮水，怎么算得上是浪迹江湖呢？哦，原来是有人的那个江湖啊。对啊，既然有人，那便会有7情6欲，那情和爱便会是理所当然。也正因为有情、有义、有英雄、有美人，江湖才会如此动人。就当我说不过你。之前你说你快要死了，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只有15岁之后的记忆了，在之前的事情我就记不清了。但练了枪之后，有了武术功底，发现自己的心脉早已严重受损，没有几日好活了。白同学，要不我替你去抢亲吧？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不，我要自己去。名扬天下真的有这么重要吗？为什么他一定要让你名扬天下呢？这个嘛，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因为我长了一张看上去就能名扬天下的脸，或者说是我天生骨骼清奇，是个100年难得一遇的绝世英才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你什么意思啊？看不起我？司空长风，干嘛？你放心，我是不会死的，你也不会死的。我知道一个人医术很高明，等我们抢完亲，我带你去看病。谁要担心你啊？还有，以后少说大话。走了走了。哎，你等等我呀。不过你今天跟我讲的故事，倒是给了我很多启发呀，让我更加坚信了我做的没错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得抓紧时间了呀，不然我心爱的姑娘或许也要嫁人了。虞姬，季轩，怎么样了？东西丢了，也不知那柳月从哪里来的。他一个人来就罢了，还有，那传闻中跟他不对付的莫小黑也来了。那你，我撤得及时，没什么大碍。只是那东西，他们带着他走不远的。我们赶紧回柴桑城，提早做准备。好。也不知他要这个东西，想玩出什么花样来。看出什么了？不错，不错。什么不错？你来了，很不错。我来之前，老七可没告诉我要救的人是你。
这就叫做冥冥之中天注定。走吧，方才那个人不是西南道的，看来燕家的背后还有另一股势力。天下第一的美公子与丑公子，还真是有趣的联手。看来他们已经迫不及待了。二公子，明日我可以穿白衣吗？恐怕不允。婚礼之上，应当穿红衣。只有参加葬礼，才穿白衣的。可谁又知道，明天是婚礼还是葬礼呢？大早上的丧这个脸，谁欠你钱了？每天晚睡早起，干不完的活比驴还累。累就抽一袋呗。不良嗜好。不良嗜好，架不住老娘乐意呀。到底怎么了？还不是因为这帮无聊的官差，揪着别人的小小嗜好不放。上街变个戏法，观众被吓晕，能怪我啊？搞得我现在在长安城也不能自由出入了。那就好好干活。干着呢，老板娘。钱没赚着，还落一案底，倒霉。找李治了？切，他铁面无私又小气，怎么可能保我？你帮了他那么多次，就这点事儿。他随便打个招呼就能消了。好，那就找他。想到他那得意洋洋的鬼样子就烦。吸烟有害健康。老娘抽水烟。尸体冰冷，皮肤苍白，轻微水肿，肌肉收缩，尸斑浅淡，口鼻部熏样泡沫。没错，可以确认这个武士是溺死的。溺死？你看，尸体的手掌和脚部出现肿胀，但无擦伤，死前没有剧烈挣扎，有意思。能够确定他具体的死亡时间吗？根据尸斑判断，死亡时间应该是在午夜的子时到丑时。可是我从来没有看到过有人可以凭空溺死，这一点就很奇怪了。李少卿，人证带到。小人周南见过李少卿。你是昨晚最后一个见到胡毅的。啊，回官人，是的，昨晚是我伺候当家的睡下后离开的。当时什么时辰？啊，是夜里子时。昨晚可有什么异常吗？没有。
除了昨晚当家的有一点暴躁。暴躁？对，其实这几日当家的都有一些暴躁，也不知道是谁得罪了他。后来早上也是你发现了尸体？哦，是的，当家的要我每天早上喊他起来练功，大家一起练。平时我在门外一喊他，他就会应一声。可是今天我喊了很久都没有应我，所以我就推门进来了。我才发现他被淹死在床上了。你怎么知道他是淹死的？他那个样子还不明显吗？我从小在河边长大的，服饰也见过不少，就是他这个样子的。糟了，老大！老大，又有人溺死在房里了。又是谁？是一个修鞋匠，他老婆回了娘家，结果今天早上回来的时候，发现她丈夫已经死在床上了，而且民间有个传言，什么？说这是龙王之怒，因为今年长安城里有人对龙王不敬，所以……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老大，你有所不知啊，这自古就有八水绕长安这一说。这八水指的是渭、荆、风、涝、豫、浩、阐、灞这8条河流，它们在长安城4周穿流，而最终都汇入黄河。这长安城的气运自古都与水息息相关。为了百姓安居乐业，陛下每年都要斋戒7天，来供奉这8水中的龙王，让他们庇佑百姓。那这龙王怎么又会发怒呢？可是今年呢，在陛下斋戒到第6天的时候，出了怪事儿。忽然大雨滂沱，水排不出去，可真是大水冲了龙王庙。陛下不得已终止了斋戒，回到了宫里。后来民间就开始有传闻，说有2位龙王没有被供奉到，怕是要迁怒了百姓。三炮，怎么总是口无遮拦？老大，那现在我们该怎么办啊？我和双叶在这里继续看看，有什么线索。你让萨摩和紫苏和你一起去鞋匠家。是。哎，就这儿啊！大概就是这样。现在民间流言四起，棘手得很，咱们还是赶紧破案吧。我明白了，你是说这2起案件是同时发生的？很有可能啊，但是没有办法准确的预估他们的死亡时间，所以说不准。我看这家的房子附近地势挺平坦的，不可能是引水进来把它淹死，再把水引走，没有水源聚集地啊。而且这房子背靠青山，前有暗山，中有明堂，按说风水不错呀。那姑且就像你说的那样，通过引水来把它给杀了。可房中只有床褥有水，其他家具都没有被水泡过的痕迹。这是怎么做到的呢？我们觉得是有人把他在水里溺死之后再放到床上，所以只有床上有水。你们在这儿聊什么呢？进去看现场。走吧。这是死者的娘子，快安慰一下，快！像狗死的人啊！大嫂，有话好好说，怎么了？都是他得罪了龙王，才遭此祸事啊！他怎么得罪龙王了？前些天，他因为提了钱跟人起冲突，那小子修鞋不给钱，我想过追到河边，没想到那小子为了赖账，竟然
龙王就怒地拍了下笔，那龙王淹死我相公！你太草率了！为妻这就供奉哪吒三太子，今天明天将为你报仇雪恨。那你有看清楚那个跳河的小子是谁吗？不清楚啊！听说他是武行的人。武行？会不会和那个胡毅有什么关系啊？就是胡毅的小跟班，我听人说过。胡毅。就是胡毅的那个小跟班，我听说过。看丈夫醒了。哦。哎，帮我个小忙呗。不用还价了。免费行了吧？说吧。我呢，之前在长安呢，有点小小的错误。非法演出啊？哎，你说那官府非得抓着我不放，那么较真儿，搞得我都不能自由出入长安，所以案子破了，我帮你摆平。一言为定。嗯。那我们说说吧，你之前见过那个跟班吗？见过，他一直跟随胡毅学武，晚上就住在胡府。哦。那当天晚上他也住在胡府吗？对，是他伺候胡毅睡下的。早上呢，胡毅的尸体也是他发现的。要真是他，这一个晚上两边跑，也不嫌累吗？所以这个人呐，还得信命。命当如此，想逃你都逃不了啊！可我听说胡大当家之前请大师打过卦，还请了护身符随身带着，合着这都白请了。何止呀！你们知道胡毅为什么叫胡毅吗？为什么呀？他本身呢是个耍大刀的，因为他命里缺水，所以听了算命先生的，把名字改为毅，就成了胡毅了。哦，你们刚刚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。这个胡武师啊，之前有人说过他八字轻，后来他不信，结果啊总遇到这些个邪门的事儿。后来他找算命先生算。算命先生说他八字奇特，好像叫什么什么格来着。他命里缺什么，但是又怕什么，总之是跟水过不去，所以最后还是死于水中了，敌不过命啊！哎，练吧练吧练吧，走吧走吧。哎，他们在干嘛呢？拜龙王。看来之前水冲龙王庙之事余波未了，明月错失。保佑啊，龙王保佑啊！哎，大哥，你们这是在干嘛？这你都不知道啊？最近长安城里刚死了2个人，好像都是被龙王给淹死的。那和你们有什么关系啊？大水冲了龙王庙，我们怕龙王迁怒，得赶紧献上祭品，以保周全呐。什么人在做这些事？哎，这么大的祭拜仪式都是长安城那些大富人家出钱安排的，反正我们这些小老百姓就跟着做就好了。哎，快快快，跟我们一起拜拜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2位官人又来了。我们还想再了解一些情况。该说的都说了，都是命。你这个护身符挺特别嘛，上次来的时候好像没见你带过吧？这位官人记性真好，自从老田走了以后，为了抵御龙王之水，才特意佩戴的。龙王之水，这是在哪吒庙开过光的。龙王再来，自有3太子剥他的皮，抽他的龙筋。啊，2位官人，进来说话吧。快请进，快请进。哟，你们家这，哇塞，多了这么多好玩意儿啊！这是长安城的妇人送来的，跟我非亲非故，真是大善人呐。听说我们家遭到了龙王的惩罚，所以送来了一些东西，说是慰问家里，
给我减轻些生活负担，还送来了一些辟邪的器物呢。真是人傻钱多。不，我是说心地善良。你说这大善人咋也不救济我啊？哎，对了，这个大善人是谁啊？就是富甲一方的吴洪熙大善人呀。难得这么有钱的人接挂我们如此穷苦的百姓呢。我去倒茶，你们坐。不着急啊。哎呀，这个大善人可真是大慈大悲啊，菩萨心肠。不想撤案底了是不是？哎，这边取刑检啊！感谢啊！感谢上光。哎，这么多人，不会是在开仓放粮吧？过去看看。好啊，反正我又不用销案底。哎，知道了，用得着管我吗？我就看一下，不会耽误你破案的。哎，这位大哥，麻烦问一下，多谢啊！他们这么多人是在干嘛呢？多谢上光。吴洪熙要过寿，宴请全城的百姓，见者有份。好久不见，我不跟你们多说了，我要去排队了。又是这个吴洪熙，真是大好人呐！二位来到门前就是客人啊！一看二位气宇不凡，风姿潇洒，若不嫌弃，请二位进府喝杯清茶。不用了，我们还有要事在身，就不能不给面子。行。正所谓呢，山管人丁，水管财。吴洪熙是个生意人啊，所以你看，他庭院里四周都是水，且抱门而出。如今呢，这活水被阻拦了，变成了死水，所以说这财呢就出不去也进不来，只能困于这死水当中，财气尽断。你看池水都变黑了，想必呢是近日的传闻。吴洪熙怕这么大的池子容易招来水的祸事，所以把这活水都给阻断了。吴洪熙还信这些？不懂了吧？现在这有钱人呐，都相信什么财运呐、风水啊什么的。哎，你看像我，穷光蛋一个，我哪还有心思顾及那些啊？不过，我原来一到没钱的时候啊，就专门到这些有钱人家去看风水，给他们随便摆摆布局什么的，就能很赚一大笔。反正他们钱多了也没出事。二位贵宾久等了，请在此贵宾名册上留下您的姓名，明日送到。他叫李志，哎，到时候一起来啊。不来，区区一商贾，他也配？哼，没事别在意啊，他那人就那样。我叫萨摩多罗，萨摩多罗，千万别写错了啊。放心吧，明日一早送到凡社。身手不错嘛。你能不能小心点？这要换个人，早就死了。萨摩出去了。我来找你。找我？找你有事。这个案子，萨摩说免费。他说免，我可没说免。问吧。那个吴洪熙，你认识吗？吴大善人，我家的鱼虾都是从他家进的，买卖做得很大，乐善好施，是远近闻名的大善人。怎么了？那他跟江湖上的人有什么来往吗？买卖做得大，没点江湖上的朋友，容易遭劫呀。当年有河道劫渔船，他雇了武师，大干了几仗，算在江湖上小有名气。知道了。等等，怎么了？萨摩的案底，放心吧，包我身上。我希望你不要笑。为什么？他在这儿，我还能保他周全；可要是出了长安，我也救不了他。你也不希望他出什么事吧？
官人，官人，哎，官人，我可什么都没做呀！官人，我住嘴！小人见过官人。三胖，这怎么回事？老大，是这样的，他们说西郊山顶上有龙，我正要去看一看。我刚一出城门，就看见他在城墙边上烧纸，面前摆着一碗米饭，然后神神叨叨的，嘴里说着什么不要怪我赶紧安息吧之类的话。我一看他是舞狮胡一案的相关人，我就把他带来了。你在给谁烧纸？回官人，是烧给我师父胡毅的。为什么不在他家烧，要去龙王庙？回官人，他是我师父，我自然希望他在那边能过得好一点。老大，我到了以后，他鬼鬼祟祟的，一搜身上有写着胡毅名字的布偶，写满了诅咒。他除了脾气不好，打过你之外，还有什么？他一直都瞧不上我，说我练武也是没有出路的，说我是练野路子的杂种，所以你就怀恨在心，把他给杀了。官人呐，我真的没有杀他，我只是因为之前和他有些不和，现在他走了，我害怕他回来找我，所以我才……那你认识小鞋匠田一秋吗？认识。他也死了，和胡毅的死法一模一样。据传，你和他也有结怨。没错，他弄坏了我的鞋，还要跟我收钱，我当然不干了。后来呢？后来我就再也没有去过他那儿了。错。后来你对他也有记恨，就把他也杀了。不是的，官人呐，我真的没有杀人呐。那你为什么心虚？我只是害怕他们死后都回来找我。你没做亏心事，为什么怕他们找你？我带下去吧。官人，我是冤枉的，官人，我冤枉的，官人。现在就说周南是凶手，会不会太草率？怎么了？胡毅跟田一秋都死在同一个晚上，而且死亡时间也相差无几。如果凶手真是周南的话，他怎么可能在同一时间，在两个相隔甚远的地方，杀死两个健壮的男子呢？如果有同伙的话，那也不难做到。所以就需要我们再详细的调查一下。我回来啦！你先下去吧。事儿办成了吗？哼，只要我把这个龙王杀人案破了，李治分分钟帮我摆平。那案子现在破了吗？客官，您的菜。这个嘛，我饿了，有吃的吗？就知道吃。请问哪位是摩多罗萨？请问哪位是萨多罗？哪位是多罗罗？您的酒。萨摩多罗好吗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这请柬上写的确实是萨摩多罗。请柬？我家主人请萨摩先生2日后准时赴宴。好吧，原谅你了。啊，不过你要记住我的名字，萨摩多罗。萨摩多。走走走。您收好。公子，里面请，请。里面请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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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心脚下啊！您请。您往这儿走。哎，你们这儿的风水很特别啊！哦，主人请风水先生过来看过，说是财要旺就得这样摆。
这样的话，吴府的财运才会源源不断。公子啊，公子还是请随我到前厅吧。今天晚上主人可是准备了全鱼宴呢。怎么不是烧鸡宴呢？哎，有没有烤羊烤鸭？我昨天又去了一趟吴洪熙的府上，你猜怎么着？撑着你了。只回答对了一半。案子能到这程度，没工夫听你在这瞎扯。哎，老大查到了。查到什么了？这个周南啊，因为从小在水边生活，所以他水性极好。切，水性不好敢跳到河里去游泳啊？你别打岔啊！而且有人看到啊，他总在河里游泳，几乎每天都不间断，冬天都敢往冰河里跳。接着说。他对这两个人如果积怨很深的话，他可以给这两个人下蒙汗药，然后把他们两个拖到水中溺死之后，再拖回床上。这会儿呢，药效也过去了，尸检也检不出什么。这样等到第二天早上，有人发现，这不就完了吗？这个胡毅的起居啊，每天是这个周南来照顾。这个田一秋呢，娘子又回了家，所以只剩他独身一人，所以杀他呢，也并非什么难事。怎么这种眼神看我？是不是觉得我很棒？走吧，陪我再去一趟胡府。我呢？你去找一趟双叶，帮我打听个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你不是很棒吗？你猜啊。你还记不记得当时现场的情形？大致记得。当时是不是水积满他的被褥，连床边的地上也有水？没错。那除了床边，其他的地方都完全没有水渍。你当日没有来，怎么记得这么清楚？因为鞋匠田一秋家的状况也是一样的。死者应该不是被杀死之后又带回现场。如果那样的话，这个地面上跟床上应该都差不多会有水渍，又怎么会当你们赶到现场时，床上水渍未干，而地上一点水渍都没有？而且，这被褥湿的程度，也不是一个人身上能带回来的水吧？那会不会是凶手故意在床上弄了很多水？没那么复杂。怎么？刚进来时我没有注意，这里的风水也被人改变了。三句话不离风水，你是抽风了还是脑子进水啊？这些东西看似摆得不经意，实际上却悄悄地布了一个局。堪舆术语叫现空陀，天下最阴的阵法。亡灵在这个阵中无法超度，被困于庭中，永世不得超生。你是说，有人杀了人之后又来布了局？哎，打听一下，这些东西都是谁摆放的？哦，都是胡师傅生前的好友送的。还有那个姓吴的大善人送来一些东西，都是随意的堆放在这儿的。谢谢啊。哎，又是这个吴洪熙。看来这个吴大善人还真是有钱人呢。这个吴洪熙以前做的是土产生意，后来经高人指点，就改做水产生意。自此以后啊，那是做的风生水起，赚得盆满钵满，一时无两。这么说，这吴善人风水还挺好，还真是靠水发的财。哎，今晚还有寿宴呢，去不去？反正我又不用销案底。问到了。你问到什么了？您这边请。双叶问你，你怎么知道的？猜的。你们说什么呢？哎，我要走了，我可不能让吴大善人久等。
哎，说什么呢？那，你猜呢？哎呦，真厉害！这么热的天儿，从哪儿弄来的大冰块？可不是嘛，大人，大户人家真会享受。这季节的冰块比黄金还贵呢。哎呀，走，往那边看。恭喜吴大善人！恭喜吴大善人！恭喜啊！恭喜恭喜恭喜！就是。唉，今天晚上的月亮好圆呐！哎，我是客人，你们就这么对待客人啊？来人呐，救命啊！有僵尸啊！吴家以水产生意为生，用北地玄珠来治病，是为了延长货物的存放时间。可那两个人又不是你们的货物喽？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所以，所谓的龙王之怒只是个幌子。想要把人凭空溺死的话，还要靠冰。每个死者的床上都有一滩水渍，四肢浮肿，很容易让人想到溺死。可尸体上的暗红色尸斑，可以是溺死的，也可以是冻死的。你们先将冰棺里面注满水，再把死者放入冰棺当中溺死。然后你们就离开了。冰化之后，自然床上只会留下一滩水渍，看上去就像是龙王的诅咒。起初我想不通，带着能把人装进去的大冰棺走来走去的话，不是很引人注目吗？可是如果是冰板就不同了，你们只需要把冰板带到死者的家中，然后在连接的地方倒上冰水，冰板很快就可以组装成一个大冰柜。再加上死者都是一个人在家中，很难有人发现你们的踪迹哦。小子，你到底是听到的还是看见的？猜的啦。你知道这些又有何用？带你进来的时候，就没打算让你活着出去。哎，你们干嘛？想溺死我？我有三太子护身，淹不死的。
嘛装模作样耍那个帅啊？还不快来救我啊！命都要没了，话还那么多。吴洪熙呢？已经被我抓住了。他刚见我带人来，一脸惊慌，没逼问2句，立马就招了。带走。哼。 命中5行缺水，高人给我看过，帮我改名洪熙，意在天水。可是他说我命中有一个死劫，是难以躲过的，除非以特别的方法来换命。什么特别的方法？杨傀儡，他说让我找几个不同命格的人。 以水溺死，再取其魂魄，经过修炼，借此道法，就能改变我的命格。所以，胡毅和田一秋，就是你挑选的人。对，他们2人命里是有水之人，之后再凑齐金、木、火、土4种，才能转我的命。如果案子没破的话。 你还要再杀8个人，说的是啊。不对啊，胡毅，他不是命里缺水吗？你说什么？哦，哎，你不知道啊？他原名呢叫胡大刀。 也是因为命里缺水，才改名叫胡毅的。看来你请的大师手段不高明啊！来生还是请我吧，给你打8折。你上次说哪几个东西是局啊？这个，那边那假山，还有那个东西。 还有门口那棵老槐树。三炮是。你怎么会突然想到来破坏这个阵法？那些死者，总不能让他们的亡灵一直困于此地吧？你还相信这些啊？你是抽风了还是脑子进水啊？好好说话。等会儿。之前说好的，案子破了，那我。 早就给你解决了，好，算我欠你个人情。2个。哎，不是说好了破案免费抵掉1个了吗？你行不行，抠门哥啊？伙计，酒没了。 来了，你怎么还没睡啊？客人都没睡，我怎么敢睡呀？来，我私人的珍藏，古井烧春，酿造3年，窖藏5年，真的是好酒，怎么喝都不上头。嗯，算了，烧刀子就行。 您的好酒，我喝不起，免费送你。那更不能喝了。为什么？您的案底，我是真消不了。我有什么案底？什么案底？你说清楚。人证、物证有吗？说清楚，我马上跟你走。你急什么呀？我什么时候说要抓你了？ 李少卿，咱们相识这么久了，我的为人，你应该很清楚了。当然，承蒙你和萨摩鼎力相助，才让大理寺屡破大案，名震朝野。只是这朝堂之上，会有些微词。
他们说我什么？他们说我们俩有什么？不提也罢。你给我说明白了啊！不说明白，你今晚别想走。说咱俩有私情。那咱俩有吗？没有吧？那你有吗？当然没有了，谁会喜欢你这么个木鱼脑袋呀？谁会喜欢你这种又抠又凶又狡猾的悍妇啊？怎么了？你。这个你碰掉的，不，那个我下月领了薪水，我一定会还。不是，有点晚了，今天我就先回去睡了，你也早点休息。既然李少卿质疑我家媳妇儿的身份，本官已派人让犬子带媳妇儿过来请安，让少卿一辨真假。办案需要，失礼了。父亲，果然是个大美人呢。长山公主，公主？哪儿来的公主？您怎么会在这儿？你真的是公主？你说什么？公主？可不是嘛！要不是我老大发现，那董家还以为娶的是张家姑娘呢。所以说，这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真是害死人呢。成亲前，两方连面都没见过，
成亲后连娶错了媳妇儿都不知道。这公主如果想结婚的话，直接去求陛下赐婚不就行了吗？为什么非要偷摸顶着张家姑娘的名儿去嫁人呢？这就得问李治了。他人呢？陪着董家父子进宫请罪去了。验完了，死亡时间大概是在昨夜的酉时到戌时之间。张家姑娘确实是被勒死的，而且反抗得很激烈，感觉手指甲都已经抠进凶犯的手里面了。哎呀，染得那么好看的指甲，真替她可惜啊！哎，我一直不懂你们女孩为什么非要染指甲呢？自自然然多好看。你懂什么？那张姑娘的指甲染的是少见的嫩粉色，听说只有宫里才能培育出那么粉嫩的凤仙花。这张姑娘又不是宫里的女人，她为何会有宫中的粉色凤仙花呢？这还用问？当然是公主给她的。哟，回来啦！陛下有没有封你的宫啊？没治罪就不错了。你没问问陛下，公主为什么要顶着别人的名字嫁人呢？陛下本来有让公主去西域和亲的打算，但公主不从，陛下也就迟迟未下定论。公主应该是害怕夜长梦多，索性先下手为强，嫁给一个朝中的青年才俊。这个办法未必稳妥。如果陛下真要让她和亲，大可下旨让她改嫁。所以他才想要顶替张姑娘之名嫁进董府。要不是被李治发现的话，她现在还在董府做夫人呢。萨摩，有件事需要你帮我查一下。陛下为了安抚朝堂，就大度地赏了董府，算是补了公主的嫁妆。但是他也怀疑是公主杀人，对不对？除了新郎之外，最有嫌疑的就是公主了。但碍于皇家颜面，这事儿还得悄悄调查。如果真的查出来公主是凶手，那陛下打算怎么处置啊？其他我们管不了，我们只管查案。我们只管收钱。我打听过了，张家喜娘说她亲眼见到张家姑娘上了轿子，而且也没有绕道，直接送进了董府。那就是说，在董府拜堂成亲的，是真的张家姑娘。那跟陈升拜堂的就是公主了。陈升家把新娘送入洞房的时间是酉时，董府是戌时，这么算来，公主就有了1个时辰的时间从陈升家跑出来，赶到董府，埋伏在董府的洞房里。这样张家姑娘只要一进门，就立刻把她掐死。把人杀死之后，只要再把张家姑娘的尸身送回去就可以了。董公子回洞房的时间是子时，这么算来，这中间的时间足够他1个来回了。这公主折腾这么一晚上，你们想想啊，这公主这么娇弱的身板，这一晚上这么折腾，不太现实吧？李家人是靠娇弱取得天下的吗？那我们现在就要去找公主杀人的证据。我记得双月说过，张家姑娘死的时候好一顿挣扎，连指甲都劈了。如果凶手真是公主的话，在公主身上一定会留下什么伤痕。那谁能看到这公主身上有没有疤呢？